为什么长大后的人生变得像博物馆一样？舍不得删掉的聊天记录，外婆家咯咯作响的风扇，和那台早该换掉的旧电视，一直跟到了妈妈的新房。舍不得丢掉的精打细算，让新家和计划已久的图纸越来越不一样。总觉得越旧的东西越值得珍藏，于是，在不能重现的回忆里止步不前。我想，人类一定是太讨厌损失的感觉，哪怕不断堆积的旧物已经让生活变得死气沉沉，也总是舍不得丢掉。我们总以为回忆是承载在物质上的，可没了这些旧物，也不会忘记过去的自己。物质上的新旧交换不会影响精神的延续，就连大自然都在用残败的落叶换崭新的鲜花。我们为什么不能用旧的过去换新的美好呢？换上新冰箱的外婆家还是一样温馨，结交新朋友的我不会忘记发小的名字。过往的快乐不会随着物质的离开而消失，但随着事物的更替，总会诞生新的快乐。流星划过的瞬间，下列我的世界地平线，从此我被你永远的绝，还被放逐1万年。有人到处旅行，照片里有我一直想去的芬兰雪地；有人事业有成，没考虑过房租交完还剩多少工资；有人甚至连谈恋爱都让不相信爱情的我心甘情愿磕 CP。我越羡慕他们主角般的精彩生活，就越觉得自己是失败平庸的 NPC。直到一个深夜，那个成功的朋友口齿不清地说多羡慕我才发现我的目光停在别人身上太久，竟然连自己的样子都差点忘记。忘记了减肥成功时的我有多骄傲，忘记了朋友难过时有多需要我的拥抱，忘记我还会像艺术家一样触摸着自己，擅长把所有真实的触感和气味珍藏起来。我们总在看到别人成功时，就以为那也是我们应该成为的样子，不小心就忘记了专属于自己的幸福。请认真地感受每一个瞬间吧，重视自己的人，先享受世界。我是一个好孩子，会自己上厕所的那种，但我却非常羡慕坏孩子。坏孩子们勇于说不，他们敢拥有自己的想法。世界上很多新东西都是他们创造的，他们的人生有很多种，而好孩子的人生只有一种，那就是都是为了你好的人生。这工作挺好，这都是为了你好呀。趁早结婚吧，这都是为了你好呀。男人不要在脸上涂涂画画，这都是为了你。作为一个好孩子，我每次只能答应他们，不过我背地里辞职，背地里谈恋爱，背地里涂涂画画，今天涂上寂寞的紫，明天涂上深海的蓝，总之我背地里就是一个。但我也知道父母真的是觉得这样对我好，我也不想纠正他们的观念，毕竟经历的时代不一样。倘若他们说的就是对的，我也想在我还有勇气的年纪释放自己坏的一面，不自我的活一次，又怎么会知道那种让你义无反顾的人生是什么样子呢？我不知道该如何生存下去，我的画技一般，也没人愿意买我的画，可我只会这个。昨天爸爸还向我借钱了，妈妈也时常抱怨漏水的房子。要不变成瞎子吧，变成瞎子画画，大家就爱看了。哇，画的真艺术啊，这瞎子真牛，简直把抽象发挥到了极致，一个盲人还能这么厉害。很快我就火了，自然也赚了一些钱财，但树大招风，马上就有了质疑的声音。你说他真的是个瞎子吗？不会是炒作吧？好像从来没见过他摘下眼罩的样子。我害怕了，虚假的伪装是经不起推敲的，如果让他们知道真相，我就又没有收入了。爸爸还想买辆车呢，妈妈想住进更好的房子啊，没办法，只能这样了，只能这样了。哎，这个新出的天才画家你看了没？你去看看看。哎，可以，这个
我是个瞎子，那种走盲道经常摔跤的瞎子。谁呀？这么他娘的不讲究！为什么瞎的我就不说了。总之年轻时做了点傻事，不过牛逼的是，我靠画画赚了挺多钱的。其实每次画画的时候，我都不知道我画的啥玩意儿，但就是有人说好，说这是艺术。大哥，行行好吧。你管一个瞎子要钱？小伙子，一共10块。哦，10块，不用找了。每次买东西给错钱，女朋友都会骂我一顿。很气吧？瞎子居然有女朋友？没事就多摸摸啊，给个钱都给错，100块跟10块很像吗？好的，老婆大人，我下次注意。其实我知道10块钱是什么样子。那个乞丐每天啥都不用干，一天能赚好几百块。楼下阿婆每天起早贪黑，一天就赚几10块。虽然我瞎了，但我还是看得很清楚。10块。阿妹啊，你家先生又给错钱了。没事，阿婆，您留着吧，等您孙子上大学了再还给我们也行啊。孙子的孙子也行啊。每次搬新家前，我都会有一种错觉，觉得新来的房间很大，但搬进来后就发现房间小的都放不下我的衣服。我好像总是觉得身处的环境很大，可以容得下自己想要的一切。刚上班那会儿，我觉得公司很大，但公司容不下我的梦想。刚来这个城市的时候，我觉得这个城市很大，但这个城市里却容不下我的爱人。打开世界地图，世界好像也没有多大，根本装不下所有人的欲望。世界没法变大，但我可以变小。我丢掉了我大部分的衣服，只留下我常用的几件。我卖掉了我的大床垫，换了一个小折叠床。小时候我想买一辆大大的汽车，但现在我喜欢灵巧的车子。世界不大，城市很挤，我要小巧的活着。坐在空气闷热的房间，你个可乐喝上一整天，把你头先点上一根烟，去我往